干嘛呀？来，压！爹，你不能再赌了，这钱是给娘买药的。干什么你？爹，牌子给我，走开吧你！爹，我求你了，你快回去吧，娘还等着我们呢。滚！爹，赶紧拿钱救命！回去吧，我们。爹，给我滚！哎，滚！兄弟，赌钱输赢不要紧，你还是拿着这个钱救人一命，赶紧去给你娘子买药吧。我赌不赌钱干你屁事儿！爹，我们回去吧，爹。滚！来，哎，买定离手，买定离手。爆的！老大，我就说吧，你的运气不好啊。我就说我刚才赌的时候，我眼皮子一直在跳。要走你自己走。原来是你这个没心来了。别拉我！我说老大，这赌桌上的赢才是最重要的，你哪能怪这怪那的？你要是有本事啊，就赢一把给我看。还有没有老虎买的？不发威，你当我是病猫呢？定离手了啊！快！小，赌大了吧，别一直小。你老大还是我老大？你是老大。小，来，大家都下了啊！我告诉你，要不你就在这规规矩矩的闭上你的嘴，要不你赶紧给我滚，别在这给我丢人现眼。老三，还压不压？哎呀，等，压！压你的钱呢？不是你这钱玩什么呀？没钱赶紧走啊！没钱回来。没钱就走人，快走！没钱就赶紧走，别人投位置，回去。快走吧！回去吧，爹。我拿我闺女莲香押50两，行不行？啊！你居然拿你的亲生女儿做赌注，你这个做爹的也太狠心了吧！你又算什么东西？还管我？你不好，大仔，你不好赌，你来赌啥？让主子再玩会儿。我算是明白了，这是个扫把星。大爷，我没空陪你玩，别当爷的道。贾老板，50两，50两。这里没人把你当皇上，你看，不光我把你当贼星，还有别人把你当贼星。现在把我当贼星，如果一会儿就有人把我当救星。愿赌服输，来。好，既然如此，大还是小？小。哎，买定离手了。老子通杀！行了，这骰子一定有问题。我怎么没看出来？我是火眼金睛，你一凡胎肉眼，当然看不出来。快，我们走！站住！哎，站住！站住！贾老板，咱们可都不是外人。贾老板，你放了我，放了我闺女。一个月，我肯定把钱还你，翻倍。何三儿，愿赌服输，这可是你自己说的。你的女儿留下来，什么时候你有钱了，再来赎你的女儿。把她拖出去！贾老板，我求你了，贾老板，就饶了我这一回吧。我这是开赌场的，不是开善堂的。滚！贾老板，走，且慢。贾老板，有何指教啊，这位公子？贾有才，你每次都摇出豹子，这个是怎么训练出来的？赌场赌的是手气，手气好的时候，一连开几手豹子是有的；手气不好的时候，连续输了10几20手，也是很正常的。风水轮流转，输赢无定数，对不对啊？没错，对。好，说的有道理。那你敢不敢跟我赌一把？我这开赌场的，还不敢跟人赌吗？好啊，就这么定了。假如你赢了，我给你100两；如果你输了，你给我50两。还有这个小妹妹，她是另外的50两，怎么样？这可不公平啊！这有什么不公平的？不都是100两吗？她现在是我的人，身价自然也就水涨船高了。她现在值100两。刚才不是2两，现在就100两。你也太会坐地起价了吧！莲香姑娘明明是以50两银子输给你。我们做生意的，自然是要赚钱。你赌还是不赌？
我赌。好，走，李湘，别动，打住点。我的赌注在这儿了，你的呢？怎么着？怕我没钱啊？有钱你就拿出来。有钱拿出来呀！拿出来呀！拿出来呀！借我点钱呗。没钱！借钱可以，不过我有条件。什么条件啊？赌完这一局就跟我回去。龙小弟，你这是落井下石啊！那我也是跟老大学的。好，如此可笑也，我答应你，给我钱。快点儿！哦。这是我的赌注。100两，这么多！哎，等一下，我要先检查一下骰子。检查就检查，我这儿从来不弄虚作假。还不错，没有问题。天灵灵，地灵灵，老天祝我这次一定要赢，一定要赢！啊，这管用吗？这个？对呀。我压大，你压大，那我只能压小喽。小，我也要买定离手。等一下，在你打开之前呢，我要先求一求神仙。这能赢吗？这可以。老天啊，老天，请保佑我这次一定要赢，请保佑我这次一定要赢。好了，你开吧。不许看他。大！哇！他赢了！林香，老实点，起来，起！林香，走。你们放开！林香，这100两你先拿着，回去给你娘看病。谢谢。还有你，让我再看见你赌博的话，小心我宰了你，知道吗？多谢这位爷，谢谢。林香，多谢这位爷，赶紧走吧。谢谢。走，谢谢。你呀，别来了。老大，你这一出英雄救美唱的，这莲香看你的眼神都不一样。这回知道了吧？老大我比你有魅力多了。那是，我们老大的魅力是最大的，小弟我都快被你迷死了。老大，咱们回去吧。慢！哼！哎呦，这大三，竟然敢用水银闪不良幻术，被他们给发现了，我们只能来硬的了。哎呦，朱老千啊！骰子是他给我的，你们找他。喂，老大，慢着！龙小弟，我走了，失陪了。这，哎呀！哎呦，对不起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吧？哎呦，我就说嘛，小叫花子敢偷我钱是吧？捡回去。大哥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就饶了我吧！我这兄弟们都饿得慌，才万般无奈做出这种勾当。大哥，我错了还不行吗？大哥，你就饶了我吧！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大爷，您兄弟好了。小五，我们都是流落在京城附近的灾民，已经好多日子没有吃过一顿饱饭。对呀，是啊，快饿死了，我也没吃饭，好久没吃粮食了，确实饿死了。行吧，你们跟我走吧。大哥，你这还要送我去见官？见官啊！我呀，请你们吃面去，走，走，吃面去了。
慢点，慢点。还有呢，慢点吃啊，不着急啊。大哥哥，你真好。哎，可惜我身上没什么钱了，不然的话，我请你们去对面这家酒楼吃饭了。哎，对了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哦，我姓武，家里排行老六，叫我小武吧。小六也行。小武，我姓易，你以后叫我易大哥就行啊。小武代表兄弟们，多谢易大哥。哎，大家都别客气，从此以后啊，咱们就是兄弟了。快坐，快坐。您慢走，您慢走。好吃。哎，这位小爷在这儿摆阔呢，请这些叫花子们吃面。你是谁啊？跟你有什么关系吗？哎呀，大哥哥，这个老板姓钱，叫富贵，他呀平时最喜欢摆阔气，怎么样以？戏弄穷人为乐。最近啊，城里来了好些灾民，他就做了肉包子施舍，是吗？但是得跪下磕头叫他声爹，叫我一声他才能给一个。前几日他还想戏弄我们，被我们给骂回去了。没想到这不在这儿贺年大哥哥请我们吃面，他心里啊自然看着不舒服。哎呀，这一碗面能顶几个时辰？上我家酒楼，天天有热包子施舍。小五，你知道规矩，叫你们兄弟跪下给我磕个头，叫我声爹啊！钱副官，我们这些叫花子，膝下也是有黄金的，我们宁可沿街乞讨，也不可能跟你下跪。哎呦呵，叫我们这么多人给你做儿子，你也不怕折了寿？哎，说得好，说得好啊！贫贱不能移，威武不能屈，我就喜欢你这样的。哎哥，我和你也是一见如故，以后啊，要是有用得着我的地方，尽管来找我。当然了，咱们以后就是兄弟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平时啊最看不起那种有几个臭钱就觉得自己了不起的奸商。你说谁奸商？哎，谁听着耳朵刺耳，谁就是奸商啊！我说你了吗？听着刺耳吗？那你就是奸商呗！哎，大家看啊，他这是不打自招了。你从哪个犄角旮旯里钻出来的？奸商！敢到太岁头上动土？你看他那样。老大，老大，老大，终于找到你了。你这个小弟大人怎么又找来了？你在这儿请全城的叫花子吃面，一下就传开了，我听到就过来。你来也没用，你又不是叫花子，我不会请你。哎，你怎么这么没良心啊？你惹了祸，我帮你摆平了，你现在过河就拆桥，面都不请我吃一碗。没钱啊？没钱怎么请你啊？那我请你吃面总行了吧？行，不过你得到对面的酒楼请我。没问题。当然你不光请我，你得把我这些兄弟都带上。没问题，这么点人还能吃穷？兄弟们，他请咱们吃饭了，走了，走。哎呦呵，还真在爷面前摆起阔来了。你以为这城里就你有钱啊？我告诉你啊，把你酒店里好吃好喝的都给我拿出来，让我的兄弟们吃饱喝足，知道吗？好酒好菜倒是有，本酒楼的规矩可不跟外边的小面馆一样，先看一下口袋里的银子够不够，别吃完饭不够付钱的。哎，我说你眼睛是不是瞎了？我小弟这身打扮像是那种吃了饭不给钱的人吗？这可不好说，我们这酒楼开了那么多年，见的人也多了，这装模作样过来骗吃骗喝的可不是没有。田老板，你看够不够？哎，嘿嘿，哎呀，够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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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小二，来上菜。好嘞，好嘞。陈老板，听说你长期施舍肉包子给穷人，但是有一个条件，就是要让他们跪下来喊你一声爹。啊，我是生意人，又不是这些穷人的爹娘，我每天给他们包子吃，救他们的性命，难道不是他们的再生爹娘？龙小弟，这种人别跟他讲道理，直接比谁钱多最有效。老大说的对，钱老板，哎，那我就跟你比一比谁的钱多。要是你的钱没我多，不管你以后行不行善，
若是要行善，就不能提任何条件，也不能以欺负穷人为乐。我不止这一家酒楼，这城里所有的酒楼，还有珠宝行，都是我们钱家的产业。罗图，钱老板，你说京城的珠宝店都是你们家开的，那这帽子上的珠子，你可认得吗？啊，南海夜明珠，只有紫禁城里才有。哼，难不成你们是宫里的？钱老板，你还跟我比钱多吗？小人不敢。钱老板，一个人可以有钱有势，却不能无良无德，更不能无法无天。对，就算你有万贯的家财，也可能在一夕之间化为乌有。是。我说的话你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。小人日后日日行善，再不敢欺负穷人了。好，替我老大好好照顾这帮兄弟们，下去吧。是。谢谢你啊，陆小弟，没想到一出来竟遇上这些恼人之事。那现在摆完阔了，等会儿请你的兄弟们吃完饭，可以跟我回去了吧？不行，我还想再玩几天。小五啊，来，银票给你，记住大哥跟你说的话，让兄弟们拿这些钱做些生意，自食其力，别在街上流浪了。多谢易大哥，小五一定不会辜负易大哥的期望的。我相信你。老大，你现在还想去哪儿？能不能带上我？我想再学习一点江湖经验。江湖经验啊，行啊，那我现在就教你一些真正的江湖经验。小五，走，让开，走开，他。龙小弟，谢谢你的宴请啊。下面呢，让你见识一下我兄弟的莲花阵。不是，走远点，走了，速度。对不住了，兄弟，刚才啊，易大哥悄悄捎话给我说，一定要让我帮他逃走，免得你们追他回家，让他去陪伴一个全天下他最讨厌的朋友。对不住了，兄弟。退后，让开。主子，咱们还是回府吧。啊，在这儿画的。我看糖画，这是糖画啊，谢谢啊。主子，咱们就这样远远地跟着他，这也不是个办法啊。随他吧，在宫里憋了那么久，好不容易出宫一趟，不玩个尽兴啊，他是不会回去的。字画，卖字画喽！山水人物，挑一张你喜欢的。老板，这个我买了。
个像我，这个像龙小弟。不对，龙小弟的眼睛没这么小，再给你捏大点，捏大点就像龙小弟了。嗯，真的假的？我有这么丑吗？你是人是鬼啊你？你怎么老阴魂不散的跟着我呀？你是人我就是人，你是鬼我就是鬼。你忘了，咱们俩结拜的时候可是说好了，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但求同年同月同日死。猪哥哥，你怎么来了？喂，哎！诸位客官，今天可是青楼大会，请进，请进。全城最美貌的女人都在呢，有眼光。是的，哎，真的，小哥，进去玩玩吧。今天全城最美貌的女人都来了。啊，不去不去，你不进去多可惜呀！不用，都来了，不用。看到好玩的，我包你满意。不满意，你啐我这老脸。来吧。哎呀，来吧！哎呀，进去吧！走。大家把酒都马上喝呀！快喝呀！真好。往上喝，往上去啊！来，客官，客官，我跟你说呀，我们万花楼的姑娘那是我跟你说，待会儿你一定要好好的听话，别总是一副哭丧，知道吗？莲香嘛，客官你，莲香，恩公救我！怎么回事？恩公，我爹把你给的钱又输光了，然后100两帮我卖到了杏花楼。喂，怎么，你们认识啊？能不能把他放了？你说什么？放了他？你是不是开玩笑啊？他是我花了100两银子买回来，代表我们杏花楼来万花楼选花魁的。我要放了他，谁来代表我们杏花楼扬名赚钱呢？那你要多少钱才能把他放了？怎么，你们两个是老相好啊？不对呀，这莲香还是一个厨，怎么可能和你是老相好呢？说，你到底是干什么的？我是干什么的并不重要，我就问你，多少钱你才能放了他？口气不小嘛！哎，你真想赎他呀？开价吧。行，你要是真想赎他，给我500两就够了。500两？怎么？没钱是吧？没钱那就少扮英雄救美。你这种人，老娘我见多了。让开，让开！哎，别妨碍我们选花魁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我们莲香呢是又年轻又漂亮，一旦选上了花魁呀，这身价一定倍增。到时候你想赎她的话，那至少1000两了。走，等一下，怎么了？没钱赎人，能不能换人？换人？什么意思啊？用我换他。我这做了一辈子的生意呀，我差点走了眼了我。没想到你也是个厨啊，还是一个比莲香更美貌的厨。好，你要换她是吧？我答应你。你是女的，姐姐你还是走吧，我不能再连累你了。别说话，莲香，我一定要把你救出来。我们走吧。你这个人呀，太神秘了，我可得小心一点。这万一你中途要是跑了怎么办呢？我可以放他，不过啊，
是在你帮我选了花魁之后，我才放了他。好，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，走吧，换装去。看好他，走。姐姐，姐姐，来呀！刚刚易欢是在这个地方消失的，也没什么别的路了，肯定是进这万花楼了。主子，今天晚上奴才要带你去这种地方，那老祖宗知道了，非打奴才一顿不可。此事你不说我不说，老祖宗怎么会知道呢？可是，行了，别啰嗦，进去。哎呀，是，守着点啊，别动啊！都在这好好等着，热络。丫头啊，丫头，你真的是仙女下凡呐！啊，这比去年的花魁呀还美上1倍呢。我跟你说，待会儿一定要给妈妈长脸，一定要把12花楼的花魁给我拿下来。但是妈妈，我能不能先把脑袋上这花给摘了？这花太多了，我戴着难受。不行。那个。欢姑娘，只有这身衣服啊，跟这个头饰啊，才最配你嘛！走，其他候选人都到了，就差你了，快点！到你了，就差你了！成了，你等会儿。您是哪个花楼的姑娘？会不会走路啊？对不起啊。今天全城12大花楼的家人都到齐了，花魁比赛正式开始。哦，主子，不好，龙小弟追来，这下麻烦了。现在我们有请上一届的花魁，是谁呀？西域姑娘出场。这个丫头，真是风不惊人死不休。是啊，不过她这样还真好看。是啊。各位客官，如果您中意我们哪位姑娘，便可以从那里拿一朵鲜花放进那位姑娘的花篮里。今天鲜花得的最多的那位姑娘，便是我们的花魁候选人。候选人将会与上一届的花魁一决高低，胜出者便是今年的花魁。好，各位客官，就让我们来抛花选美吧。谢谢你的花，谢谢，谢谢你的花。
再跟你算账。多谢这位客官捧场。这朵花是不会给你的。你投不投给我，我都是花魁。各位客官，经过激烈的抛花选美，结果是……还用我数吗？不用数啦。结果就是我们本届的花魁候选人，杏花楼的欢姑娘。现在由上一届的花魁西域姑娘与本届的候选人欢姑娘进行歌舞比试，谁得的鲜花最多，谁就是本届万花楼的花魁。别慌。这位客官，可否借一下你的宝剑？你又想干什么？要你管，借不借？如果你要是不借的话，那我就去找别的客官借了。这，多谢客官。各位客官，看得开心吗？开心！现在开始投花选花魁。别着急，一个一个来。谢谢。两位姑娘花盘里的花一样多，按规矩呀，两位都是今年的花魁。我宣布，
年的花魁是欢姑娘和西域姑娘。慢着！我这儿还有一朵花没投呢。这人是谁？难道我给西域姑娘多数花作弊被他看出来了？嘿，你这人怎么这样？刚刚你怎么不投啊？刚才人那么多，现在投也来得及啊。那你这花儿打算投给谁呀？花儿，你今天真的很美。哇！西域姑娘花盘里的花比欢姑娘多上一朵，所以今年的花魁还是西域姑娘。哎呀！今年的花魁，西域姑娘。错，欢姑娘也是今年的花魁。哈哈哈哈哈！我这儿也有一朵花没投，他们现在两个人的红花都一样，所以两个人都是今年的花魁。对对对，我跟大家说啊，今年的花魁呀，是我们杏花楼的欢姑娘。王妈妈，我出3000两，包下欢姑娘的初夜。可以啊，贾老板，不过你得先把钱给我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贾老板更有钱的嘛。那是自然，我爹是直隶首富。把兰香给我放了。姐姐，你为了我已经受了不少委屈了，这些人他们都不是好人，你不要管我，你还是走吧。兰香，姐姐已经帮你赎身了，你拿着这些钱离开你的赌鬼爹爹，跟你娘去个好地方过日子吧。可是我……哎，不许再说了，如果你再说的话，姐姐该生气了。快走吧，走啊！您真是有眼光啊！原来你忙活了这么久，就是为了救这个莲香姑娘。不然呢？你以为我得了失心疯啊？那现在你可以跟我回去了吗？欢姑娘，咱们走吧。去哪儿啊？自然是去我们该去的地方，做我们该做的事情。春宵一刻值千金呐！好啊！别过来！别过来！欢姑娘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哼，贾老板，您可真是贵人多忘事啊！之前在您的赌坊，我就赢了您100两银子，今天又让您破费了3000两，真是不好意思啊！原来大闹我赌坊的那个臭小子，竟然是你这个丫头！我是女人，照样可以要你的命！都别过来！再过来我就杀了他！都别过来！别过来！走！走！有话好好说啊！你们别过来啊！别过来！欢姑娘，你这……走！哎呀！愣着干什么？追呀！追！站住！追！站住！站住！
我认出来了，你就是那天和欢姑娘一起打闹我万历主坊的小子。臭小子，赶紧把欢姑娘给我交出来，否则我要你的命！各位官爷，是不是搞错了？我可是直隶首富的儿子，我叔叔是京城的二品大员，该抓的是他们啊，该抓的是他们。直隶首富，二品大员，那算什么？我们家主子可是全国第一首富，这大清朝的第一大官儿。哎呀，大清朝第一大官儿，你以为他是皇帝老子呢？啊！贾老板，很不幸，你猜中了，我们家主子正是当今皇上。跪下！万岁爷饶命！万岁爷饶命啊！万岁爷，小的有眼无珠，有眼无识泰山，你大人大量，放了我吧！囚徒在，把这危害一方的恶霸拿下来，送到刑部审问，再查一查他的叔叔和爹爹是不是做过什么违法乱纪之事。这，把他那爪子给我剁了！遮住！哎呀，万岁爷，饶命啊！万岁爷！老大，别再跑了！出宫这么多天，你还没玩够啊？你别过来啊！你要是再过来的话，我还是会逃的，你根本就追不上我。老大，龙小弟，别再跟着我了，赶紧跟索大人回宫吧，外面不比宫里安全。老大，你真的舍得离我而去，从此再也不见我了吗？我怎么听到龙小弟的求救声了？龙小弟该不会使诈吧？可是万一他真的遇到危险怎么办？不行！住手！龙小弟，站住！你再过来，我就杀了他！好，我不上前，你别动他。这位大哥，你到底是谁啊？你为什么要杀我的龙小弟啊？你不用管我是谁。若要让我放了他，就拿你自己的命来换。老大，你快跑吧，别管我，你不是他的对手。闭嘴，别说话。这位大哥，你是哪条道上的呀？不妨说出来听听嘛。你想要多少钱，我都可以给你的。我要的不是钱。现在，你和他只能活一个，你们谁死谁活，你自己选。老大，你快跑！你跑了我还能有救，要不然……哎，你别掐他！不是，这位大哥，咱们无冤无仇的，你为什么一上来就生死相逼呢？你是不是想要钱啊？你想要多少，你告诉我，我肯定会给你的。休再啰嗦，我要的不是钱，你和他只能活一个，谁死谁活，你赶紧选。我没办法选，我们两个曾经对着月亮发过誓，是一辈子的好兄弟，要同生共死。要么你就放过他，要么你就把我们两个全杀了吧。真的愿意和他一起死？
城市的繁华，白夜来春风沙，恨不过。你还我龙小弟！你还我龙小弟！你还我龙小弟！愿做他掌上的明珠，献上我纯真的祝福。朱哥哥，朱哥哥怎么是你啊？你不打了？对不起啊，朱哥哥，我不知道是，对不起，朱哥哥。欢梅，如果我真的杀了他，你会杀了我吗？我怎么可能会伤害你呢？正如你不会伤害我一样啊。但你却会自杀，以身殉情，是吗？你想听我说实话吗？朱哥哥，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活在这个世上，我不会为了任何一个人轻生。但如果有一天，你光复大明成功，你杀了龙小弟，我不可能成为你的皇后，我会隐居乡间，一个人生活。但是如果你光复大明失败了，龙小弟他要杀你，我一定会拼尽全力去拯救你。若没有救下你，我也不会去做他的妃子，我也会隐居民间，直到孤独终老。那如果我光复大明成功了，我留下了康熙的性命，你可愿意做我的皇后？算了，我不逼你了，我不想看你为难的样子。如果那个时候光复大明真的成功了，我也听凭你的意愿，绝不勉强。欢梅，你这次出走，是不想夹在我跟康熙之间，左右为难，是吗？但你还是放不下他，否则，以他那点追踪的本事，他不可能一直跟得上你。你怎么知道他追踪？难道你也一路在跟着我？你这次出走，大家都很担心你。对不起，朱哥哥，我错了。别说了，听我的话，赶紧回去吧。我答应你，如果我光复大明成功了，我不杀康熙。至于到那个时候，你还愿不愿意嫁给我，都听凭你的本心。老大，我们还活着吗？还是都死了？俗话说得好啊，好人命不长，坏人活千年。你怎么可能那么容易死啊？我有点晕，你先让我躺一会儿。起开，别再装了啊！不是，哎，老大，谁救了我们呀？谁救了你？当然是老大我了。不可能吧？那个黑衣人的武功，你根本就比不上。我在他手底下，最多也就过3招，你最多10招了。不能智取啊！我打不过他，我想招啊，我聪明啊，我在我手上抹毒，我跟他过招的时候，
把毒药趁机抹在他手上，结果他就中毒了。所以啊，他为了换取解药，就把我们2个放了。现在指不定在哪个地方运功排毒呢。要这么说的话，我就信了。论你这旁门外道，我老大绝对是天下第一。老大，你又救了我一回，你要怎么感谢你啊？别缠着我就行，我就谢天谢地了。你还没玩够啊？老大，我知道你是觉得我听信了宫里的谣言，所以在生我的气，是不是？我保证，我以后再也不听信谣言了。真的？真的，我不仅是你的龙小弟，我还是真龙天子，金口玉言的。那我也不想再回到那个大鸟笼子里了。你不回是吧？你不回，别怪我赖账啊。赖什么账啊？在山西的时候，我可是欠了你一大笔账。我的利息可高了，你还得起吗？老大，你可不要趁火打劫啊！趁火打劫？全天下哪有你这个皇上厉害？大明内乱，你们大清趁机占领了大明的整个江山，老百姓刚刚经历了战乱，想过上几天好日子，可你们呢？朝中权贵搞起了圈地，各地的官吏设置了各种关卡，变相的收取各种赋税，你们这才叫做趁火打劫，一本万利的勾当呢！我怎么了？我说错了吗？我说的都是实话。龙小弟啊，其实这就是我要的利息。你要记得曾经答应过我的那些话：消除贵族特权，割除积弊，整顿吏治，让全天下的老百姓过上好日子。好，我答应你，这个利息我一定还。你就不想监督着我把这笔账给还了？皇上果然是天底下最无赖的人。皇上，奴才恭请皇上回宫。老大，你要是现在不跟我回去的话，那我就在外边待着了。你去哪儿，我就去哪儿。算你狠！起驾，回宫。这。皇上回宫了。回太皇太后，皇上啊是昨儿夜里回来的。哦，你这个李大总管的差事当的是越发的好了。太皇太后，不知奴才做错了什么事，还请太皇太后明示。如今这皇上迷着李易欢迷成这个样子，你竟是守口如瓶，一字不吭啊！太皇太后恕罪，皇上其实早就知道奴才是太皇太后派在他身边的眼线，所以有很多事情都不让奴才知道。你用不着拿皇上来当挡箭牌。其实呢，哀家早就告诉过你，皇上的大小事情你要第一时间禀告哀家。可是你是怎么做的啊？你这眼里头还有我这太皇太后吗？太皇太后息怒，您可是冤枉死奴才了。奴才没有办好差事，任凭太皇太后责罚。可是奴才对太皇太后那是一片忠心呐。行了，起来吧。谢太皇太后。也是啊，你夹在哀家和皇上的中间，有些差呀你也不好办。皇上啊，他是越来越不像话了。为了一个来历不明的野丫头，九五之尊不顾，安危体面全然不顾。你说怎么这么随根儿啊？你听好了啊，这宫中哀家绝不允许再出现一个董鄂妃。这奴才索额图，给皇后请安。听说
昨晚紫禁城所有的宫门大开，皇上大摇大摆地接着出走的李易欢回宫了。皇上就是要这样大张旗鼓地告诉我们，他相信李易欢，宠着李易欢，然后让我们所有人都闭嘴。哼！当年唐玄宗为了迎回杨玉环，也是这般深更半夜大开宫门，毫不顾忌朝野非议。可结果呢？难道皇上想学唐玄宗吗？这唐玄宗有安禄山，可咱们如今大清也有吴三桂啊。难道皇上都忘了这些前车之鉴了？皇上本来少年英明，可是竟然被李易欢这个丫头迷得失去了本性。都怪我当初考虑不周啊！本来以为她可以帮助我斗倒鳌拜，所以帮着这丫头讨好皇上。没想到现在是养虎为患了。提到鳌拜，本宫倒突然想起了，他的疯病可有好转？没有，我昨天刚去探视过他，还是疯疯癫癫的老样子，连我都不认识了。这鳌拜一向武功高强，身体健康，怎么突然就疯了呢？鳌拜的疯，是中了迷魂散之毒，此事颇为蹊跷，有谁能够在我的眼皮底下给鳌拜下毒呢？这毒疯鳌拜的人，会不会就是李太医？我也一直有此怀疑，只是苦无证据，所以现在也不敢声张。我派了最得力的人去追查他和李易欢的真实来历，可是现在还没有什么眉目。这鳌拜已经被皇上圈禁了大半年了，他的党羽也被皇上清除的差不多了，所以就算是他现在清醒过来，对我们赫舍李氏一族也形成不了什么威胁了。所以我现在敬访良医，尽快的把鳌拜治清醒过来。如此甚好。若鳌拜能够早日清醒，也能早日交出这明珠谷的奸细，我们也能早些证实这李氏兄妹的奸细身份。这易欢简直是胡闹，也不跟我们商量一下就擅自撤离，这岂不是叫康熙索额图更加疑心了吗？义父，其实易欢此次离宫出走，事先和我商量过的。他是想刺激康熙，让康熙不要怀疑他，相信他。如今康熙好不容易把他找回去，越发珍惜他了。易欢的良苦用心，总算是没有白费。易欢居然有这样的心机了，这孩子以前可不是这么会算计的。也许他在宫中待了这大半年，让他成长了不少啊。眼下清廷跟吴三桂还没有正式的翻脸，就算他们真的开战了，我们也需要大量的军情。其实一直以来，我们都想要在清廷里安插自己的眼线，可经过这么多年的努力，都未能进入核心。这一次，你跟易欢阴差阳错的就潜伏在康熙的身边，这真是我们的意外之喜啊，也是天不亡我大明的征兆。所以你们必须要排除万难，继续潜伏在紫禁城内。我明白，我定会忍辱负重完成任务，不负各位师长所望。哇，这么多奏折，你得批多少天啊？3天3夜都批不完。你还说呢？这不都怪你啊？大不了我陪你忙3天3夜呗。老大，这次真要是不出宫追你的话，你是不是真的就再也不回来了？为什么呀？你就真的那么狠得下心，永远的离开朕？
老大，你从前都是古灵精怪、叽叽喳喳的，突然之间变得这么心事重重、沉默寡言，说实话，真的心里有些不安了。龙小弟啊，我刚开始认识你的时候，我就冒充你的老大，我喜欢保护你，真心想保护你。到后来我知道你是皇帝，知道你居然是全天下最有权势的人，而你呢，也继续任由我当你的老大。现在想一想，还真的有点可笑，不自量力呢。谁说你不自量力了？谁说你可笑了？就是因为别人一直都在想应不应该爱朕，应不应该保护朕，应不应该讨好朕。可是你呢？你从来都没有想过应不应该，你就是本能的对朕好，本能的爱护朕。所以你特别珍贵，你特别值得朕珍惜。我刚开始进皇宫是因为对皇宫好奇，我想进来看看是什么样子。到后来呢，我慢慢习惯你给我的一切，我想陪着你。可是后来渐渐的，我对皇宫有了恐惧，我想逃离，我害怕。而且，就算你总说你心里很珍惜我，你喜欢我，可是我时常能感觉到你的心在动摇。你每一次动摇，都让我特别害怕，就更想逃离了。你看看，你又在倒打一耙。朕什么时候动摇过？明明是你一直在拒绝朕，一直对朕若即若离。老大，你的那些心思，朕都明白。你放心吧，朕一定不会禁锢你，朕会尽可能的给你最大的自由，朕一定不会伤害你，朕会尽最大的努力去保护你。石树姑娘，你不是都已经走了吗？你还回来干什么呀？叔父，对不起啊。我也不知道怎么了。我本来已经下定决心离开龙小弟了，可看到他不顾一切出宫来找我的样子，我心里就又动摇了。哎，你们这些年轻人啊，真是拿你们没办法。看来我得抓紧时间，找个风水先生，给自己先挑一块好点的墓地，把自己的后事料理好算了。哎，叔父，不过您放心，我跟朱哥哥绝对不会连累您的。那鳌拜的病情怎么样了？回太皇太后的话，奴才已经安排人全力的在救治鳌拜了，可他的病情始终是不见好转呢。这可麻烦了，他一手打造的情报网，难道就这么一直瘫痪下去了吗？当初可是你负责监管鳌拜的呀，他是在你的眼皮底下被人毒疯的呀，而你又查不出这下毒的人，又迟迟治不好他的病。索图啊，在，哀家可知道，鳌拜可是你最痛恨的对手啊，你可不能因私害公啊！太皇太后，您真的是冤枉奴才了。奴才虽然和鳌拜一直有些不和，可绝对不会因私害公，公报私仇啊。这其实毒害鳌拜之人，奴才一直有一个怀疑的对象，可因为苦无证据，所以不敢说出来。哀家信你，你但说无妨。多谢太皇太后。其实奴才监管鳌拜府邸的时候，这李太医却可以凭着皇上的密诏，自由地进出鳌拜府邸。如此大事，你为什么一直隐瞒着不报？太皇太后，这皇上一直对李氏兄妹宠信有加，奴才手里没有真凭实据，岂敢胡言乱说呀？再说了，这李太医拿着皇上的密诏，皇上会不会在暗中对他有所交代？奴才也把握不住，所以就糊涂啊！皇上即使是有此念头，也是在鳌拜交出情报网之后啊，他岂能如此沉不住气呀？对，是奴才一时糊涂了。
传言说李氏兄妹是反清联盟的奸细。鳌拜要是真的是被李太医毒封的，那他兄妹二人的身份就更可疑了。蹉跎，奴才在。你一定要继续的想办法，全力的医治好鳌拜。奴才谨遵太皇太后懿旨。起来吧。这。